才几点呢？你给我闭嘴！有完没完？才几点？闭嘴！小孩，我再睡会儿。耶、yeah! ！你想死呀你啊！皮给你扒了，嘴给你捆住啊！小黑，你叫不叫？闭嘴！有毛病啊你！哎呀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打你！我睡个觉难的，你看看，啊？谁让你过来叫我起床的？谁给你的任务？那管事管那么多呢？给我闭嘴！叫我打你！我跟你说，小样，我睡个觉那么难？爷爷来了。你们都不能睡个大头觉啊，不能去睡个回笼觉啊？啊，一个个的干啥呀？真是的。好吧，去吧。你还知道来，你还知道来，你们两个，哎呀，我勒个去呀！你们都不能多睡会儿吗？啊，我被刚刚那个小家伙给折腾了一夜，我都睡不了多大会儿。你们倒好，睡倒之后就过来折腾我。不要叫我，我要睡觉。听见没？呀，你咋来了？叫我了呀！你像你，他搁这叫我了，刚才。真是的，我不想起。你这床都成啥了？全遛狗了。遛狗呢？让他遛你，快点！小黑叫我是让我遛他，出去玩呢。哎呀，你们几个倒是不真能折腾啊！你们几个倒是。来遛狗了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再睡一会儿，再睡一会儿。小黑，溜溜。小黑，溜溜吧，溜溜吧。哎，我真不想起。好了，走，小黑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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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我去，小黑，丢丢丢丢，哎哎哎，下去下去，丢丢不能上床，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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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丢丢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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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分的还上床呢，越来越给你们脸了。你说我能不能再睡一会儿？啊，不能不能，好好起来起来，遛你啊，走了，哎呀，走了。走，遛你们去。哎呀，走了走了，别叫唤了。来外面遛遛，你开心啦？小东西啊，真闹人呐。